雪糕车开过来啦！猪妈妈上车，佩奇上车，掉头，去卖雪糕喽 ！Hello， 小朋友们，我是乐乐。今天我们来玩小猪佩奇的过家家玩具，同时我们来认识鼓这种乐器。玩乐三分钟，小猪佩奇来弹奏喽。哇哦，真好听！再来练习钢琴。佩奇好棒啊，还要练习打鼓。打得真不错，这是佩奇家的雪糕车，打开车门，佩奇要上车，还有猪妈妈，猪妈妈来开车，佩奇坐旁边，关上车门，猪妈妈要带佩奇出去卖雪糕，出发，路过蛋糕店，到达超市，猪妈妈下车，佩奇也下车，打开车厢，佩奇准备卖雪糕，一个雪糕，甜甜圈，还有哈密瓜，小马佩德罗要买一个哈密瓜，拿上哈密瓜，给佩德罗吧，佩德罗走喽，瑞贝卡要买甜甜圈，拿一个甜甜圈给瑞贝卡，瑞贝卡也走喽。佩奇来荡秋千了，坐好。还有乔治，乔治也坐好，开始喽。佩德罗来玩跷跷板，瑞贝卡一起玩。乐乐学习时间，小朋友们，你们知道佩奇现在敲打的是什么吗？它叫做鼓，是一种乐器，它的声音是这样的，你们要记住哦。